2022台湾大哥大女子公开赛首轮在东华球场拉开序幕。尽管 K 赛遭遇低温，强风不断搅局，但对刚从日巡赛回来好久不见的最强新人吴佳燕来说，全然大丈夫。除了在第14、15、16洞连续3洞抓下小鸟之外，全场更是缴出7记 birdie， 没有吞下任何 bogey， 火烫手感连坏天气也无可奈何，让吴佳燕在首轮打完以巨大的优势占据龙头。今天天气不太好，风很大，那日巡比较不会遇到这么风那么大的天气，然后我觉得自己准备的还蛮好的，这样很少在东华可以打得很好。就是以前都打的成绩都还没有很好这样子，然后这次今天能打这样是真的还蛮开心的，就是感觉有抓到说东华应该要怎么打的。而表现同样精彩的还有洪玉玲，全场进账4支 birdie， 同样没有 bogey 的完美表现。另外侯家姐妹的姐姐侯宇桑也以5只小鸟1个 bogey 的成绩并列第2名。第2回合开始将有赛事完整直播，敬请锁定博斯高球2台以及台湾大哥大 YouTube 频道。